萝卜头报告，萝卜头报告。我的河岸，这里没有水晶蓝，只有一大堆难闻的黑油，请其他小伙伴们加油吧！奇迹国王有重大发现，第一是我们的啦！奇迹国王，这是什么呀？不过可以肯定，这不是水晶蓝。奇迹国王报告，半山腰最符合条件的地方毫无收获，出了一堆废铁，什么也没有。给了猴子那么多宝石，还骗我说是什么稀世珍宝？刚给老妈汇了500块，不知他们够不够用。我妈她胃口不好，那她肯定瘦了。哎呀，怎么办呀？不行，弄点东西给妈开开胃才行。现在的物价怎么涨得这么厉害呀？跟做火箭一样。就这么一罐国服，我得啃几天的树才能挣回来。不过，我老妈吃了肯定胃口大开。妈，过几天我给你寄床超大、超温暖的大棉被吧。是我自己做的。中奖的钱怎么用好呢？最先要想到爸妈，爸妈一半，我一半。强子，你要记住，爸爸不指望你出人头地、大富大贵。看你力气挺大，帮我开个核桃吧。最近想加快更新频率，需要换台好手机，不过现在新款升级都不大，不如转转上买二手旗舰，性价比更高。就像我3200买的这台 iPhone 15，比新款 iPhone 17便宜了2700，关键是使用体验和最新旗舰差不多，还支持1年保修。买靠谱的二手机就推荐转转。10分的力用5分，对，就这样。现在再加一点力试试。开了！快尝尝。在狗熊岭山区小学执教的张校长今早高兴地对记者说，有人匿名捐助了一张中奖彩票作为教育基金。村子里的条件非常差，这不是我的彩票吗？环境和设备也非常的落后。张校长在感谢好心人捐助的同时，也决定将这笔爱心资金全部投入到学校的教育事业上，让学生们拥有更好的学习环境。本期新闻播放完了，接下来请收看天气预报。强哥再怎么差，也还是有房有车有工资的，苦了自己，也不能苦了孩子呀。